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2月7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连载。讲到立法委员高嘉瑜去和男朋友拍甲乌青结婚，今仔日伫记者会顶头，甲过程向外界说明。高嘉瑜讲，伊看这个人是看到人生上界黑暗、上界恐怖一面，也认为家己有够戆的，看人是看不清楚。希望家己是上尾一个受害者，伊也呼吁女性讲，面对着这款的暴力，就要勇敢站出来。我希望就是呈现给大家的就是。比较正面阳光的形象。身为一个公众人物，其实自己遇到这种事情的时候，可能也不知道该怎么处理。那甚至我也没有让家人知道。本来摆陈大开，高嘉瑜才甲积伫心内话讲出来。想到方拍的过程，伊感觉，互对方生气的理由，伊是安怎也想袂通。抑过迄暗，互伊真感慨，这是伊头一摆看到人生上界黑暗恐怖的一面。他传小孩的照片给我，然后请我帮他买小孩的东西，就只因为是这样，然后他就抓着我的头发，然后拖行，然后暴打我。这整个过程从晚上可能10点多一直持续到天亮，他也勒着我的脖子，然后我都觉得我快死了。这落代志若是爆出了后，带的人甲朋友会真烦恼，还有这段时间承受的精神压力，互伊几礼拜后天，对我第一时间感觉真见笑，也选择闪避，唔敢来面对。加上对方有2个人真私密的相片，所以当时只好继续来忍耐。那因为他手机里面确实有很多关于我们之间可能有一些不雅的照片或是影片，那他曾经也试图拿这些来胁迫，不管是之前的女朋友，或是拿很多的东西来胁迫我，希望说林先生他能够把这些资料影片能够交出来。那律师有跟他联络，但是他都没有回应。高嘉瑜表示，伊甲这4年的查甫人交往初期就发现对方的情绪常常失去控制，会威胁恐吓，逼伊归来，也随时伫甲偷翕录音，并且强调伊伫政治界、甲企业界、学界拢熟悉真侪人，就出来恐吓，压迫对方来顺从。相信其实比我更弱势、更没有能力的这些女性，其实在被他胁迫之后，其实是更孤立、更无助。如果我是最后一个受害者的话，那我也算是就是在这件事情上是有一个贡献。高嘉瑜讲到，互伊拍迄天，饭店的人捌伫个走廊看到这4年的查甫人对大话，说这4年的男子请饭店提评价，抑个买药啊，也无引起饭店的人会怀疑。随着2摆措施互完售机会，伊搁在后天，希望讲今日家己徛出来，因鼓励更加侪无法度为家己讲话女性勇敢来拒绝暴力。记者综合报道。立委高嘉瑜去和男朋友拍，昨夜已经提过啊。检警今仔日也甲涉任的查甫人掠到位，而且伫伊手机内面也找到高嘉瑜甲其他女性有关个人文书的相片。目前嫌犯已经移送地检署。就妇女团体出来呼吁讲，若准碰到这款亲密关系暴力问题，绝对是袂当吞忍，一定要讨救兵。有没有跟高嘉瑜道歉？涉嫌拍立委高嘉瑜，也搁迄私密的影像，也限制人身自由的4年的查甫人，在接受警方审问了后，移送地检署。对着反刑，伊是一概否认。他自己有传照片给我，高嘉瑜传了很多照片给我。根据了解，4年嫌犯承认有拍人，也毋过对着偷翕、拘禁，甚至是提私密影像来威胁，伊原是否认，并且讲是伊同意这翕的。立委高嘉瑜在7月对4年的查甫人提告了后，检方也分案侦办，认定这4年的查甫人犯罪嫌疑重大，向法院申请收索票甲拘票，到邦桥饭店甲人具体告案。高嘉瑜，你以为是吗？我知道啊，还有去掉吗？录音笔、手机这物件遭到扣押，内底更加发现疑似包含高嘉瑜在内4名女性的私密的相片。对着这证据，检方表示会用物件方式来处理，后续进行勘验，专案向伤害强制、施行加禁、妨害秘密4大罪嫌来侦办。最主要会采取这个比较紧急的这个状况，紧急的搜索，以及这个具体的动作哈。最主要就是避免哈，因为这个媒体的大幅的报道哈，导致这个证据的湮灭，还有被告逃亡。其实高嘉瑜也坦白讲，交往初期前男朋友开情绪失去控制了，更加发现对方的偷翕，即阵也出手拍伊。摆协助真侪亲密暴力受害个案的妇女团体就解说，伫交往实在期间，爱多多观察对方个性的情形，发现唔对就要特别来注意。
比如说像夺命连环扣啦，然后会去检查你的这个手机啊，你的各种的一个讯息的话，那其实应该就要能够去辨识，他可能不是一个合适的这个情人哦。妇女团体表示，对方无信任，真爱控制，情绪无稳定，以自我为中心思考，这行为拢可能是危险的情人。只要感受到情感的卡油，就要有所警觉，并且呼吁受害者莫对任何暴力来忍耐，也唔通一再原谅这种恐怖情人。记者综合报道。台铁伫今仔日早起，有一台德鲁库自强号接近福隆车头的时阵，出去互汹汹落落来钢条撼到这个车头车窗的玻璃拢破去，加在是无人受伤。初步调查是山行施工这钢条断去，先撼到应价才落落来。目前已经停工啊，运人会也正在介入调查当中。这只德鲁库自强号火车母的玻璃是比较真厉害。早起8点52分，一只207车次的火车经过北回路段，往福隆站的时阵，汹汹去有一支飞落来钢针去撼到，司机员是赶紧把车动起来。这只火车为宜兰站出发，原本后一个停靠站是瑞丰，不过因为这个意外影响，所以临时停车。车顶100外旅客行程拢受到影响。来提初步的调查，迄当阵了望员有看到列车咧我工地的时阵，有提醒工地就要停止施工，不过唔知影是安怎，钢针会汹汹落落来。列车快经过的时候，正好是把那个钢轨夹具夹起来的一个夹具把钢轨桩夹起来的一个状况，所以听到瞭望员警示以后，钢轨大型机具有做一个停止作业的状态下，那一瞬间为什么会发生钢轨断裂的现象？我们真的后续会要配合做一个调查跟厘清。台铁表示，这路段是台铁行车安全改善6年计划，代表边坡改善工程。初一早起做边坡安钢针防护的作业，过程当中钢针线断去落落，先去讲到施工的应价，再搁去喊到德鲁库自强号的火车母，工地安全搁一个出问题。虽然这个无人员伤亡，不过就惊类似4月份德鲁库自强号的悲剧搁再发生。台铁第一时间下令停工，运安会嘛介入调查。带2组人啊，一组人到那个机场区，一组人到现场，因为现在人还没回来嘛，然后会有会总。运安会证实，事故发生了后，台铁有主动通报，并无隐瞒，嘛已经派人整理现场收集的资料，会搁开会讨论感受系统性的问题。根据初步了解，现场有照施工管制要点，伫2边派瞭望员，施工的过程到底敢有人为的疏失，会搁进一步来调查。记者综合报道。台铁德鲁库自强号发现问题，加在是无人受伤。交通部长王国材是真生气，除了甲工程处长换掉以外，案头仔也亲身去到工程以外现场视察，要求着要做好工程安全维护，而且是改做暗时施工，希望类似事故唔通搁再发生啊。到工程意外现场来视察，交通部长王国材下晡参加活动了后，是到宜兰县代理福隆中间的边坡工程路段来视察。因为今日早起泰鲁国号经过这路段，工程的铁轨路无小心来登去，去卡到泰鲁国号，加在是无人员来受伤。王国材真生气，除了听话，工务处长甲段长也在代替局的人员陪同伊，甲规个工地拢甲视察了后，认为这铁轨路防护不够。所以我们刚才做一个讨论哈。第一个就是第一排的围里的钢轨桩，本身要加高，有几年施工平台跟轨道有这个高低差特别长的地方哈，它相对它的防护还要再加固好加强好。那第二个就是说这种工程，因为它风险会比较大一点，所以我们会改成夜间施工。王国材指出，包含了望员、监工甲工地主任，基本上拢有遵守工地管理的作业的程序。这样除了因所在无共款、有无共的做法保强防护设施以外，工地未来尽量伫暗时来施工，闪开列车进入的时段，未来希望经有技的技术来降出物件落落去。在一些这个尤其异物入侵的部分，包括5G包括一些侦测设施的加强，这一部分，我也是持续要求台铁在轨道安全智慧化的部分要持续来研发。王国材也当场要求台铁检讨全台各地施工的情形，因所在无共做无共的做法，并且加强必要防护的措施，避免相关意外再来发生。记者综合报道。
目前全世界拢因为新型变种病毒 Omicron 等咧紧张，也有民众伫咧烦恼讲，即过年期间等来到台湾的7+7入境方案敢会伤过冷，造成防疫的空棚咧。指挥官陈时中表示，即个方案已经决定啊，袂搁再做调整。除了会加强边境防疫以外，也呼吁国内民众爱赶紧注疫苗。即第二档的疫苗注射率上好是爱增加到6成以上，也强调讲咱国内疫苗数量是真充足的，呼吁民众赶紧来做。国内新冠疫情各新增加8例境外移入个案，也是维持无本土无死亡。这8例境外移入5例是印尼，另外加拿大、美国甲柬埔寨各1例，其中6例是突破性感染。为了防止新变异株 Omicron， 最近美国规定入境爱提供坐飞机前1天内的阴性报告。咱是毋是会变较严？中央疫情指挥中心陈时中是讲，虽然台湾只要3天内阴性报告，不过入境的爱全面进行拿后深部的喙瘾检验，比美国加一个关卡。不过专家是讲，虽然2礼拜是密切观察期。因为12月14春节返来台湾的方案，未少人烦恼7+7这个检疫伤灵，惊造成防疫漏棚。这样的方案基本上大概就已经是定案了哈，越改之让整体的防疫的措施越混乱。根据当地的疫情，那做滚动式的检讨。陈时中是讲，除了边境管理，要搁提升第2期的新冠疫苗注射率，目前是56.8%。新冠疫苗的现货充足，库存加还未验收的疫苗，拢总将近1000万剂，呼吁民众赶紧预约注射。是呼吁疫苗很足哈，那大家那尽快预约着来打。避免重症，也避免这样可能的死亡。另外，针对海外国人受到新冠疫情影响，出境满2年，互人渎职、健保、劳保、税费权益受影响，相关部会官员拢讲会将款认定。那所已经失去劳保资格，也是会当向健保署申请，为退保迄日开始接受劳保，回国劳保也无6个月等待期。另外，综合所得税也放宽认定其大者身份，自用主体2%优惠税率，只要配偶直系亲属。也实际伫这个所在，权益无受影响。已经没有他自己，也没有他的配偶或他的直系亲属，明年的9月22号以前，户籍再次迁入，那他一样还可以继续适用自用住宅的用地的优惠税率。目前国内各大行业差不多拢解禁放令，不过邮轮旅游业到今嘛还未开放，团队因为未勘了，考虑退出台湾市场。指挥官陈时中是讲并无反对，伫国内做跳岛旅游相关的计划，也搁咧审议。记者综合报道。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今日接受国庆院的邀请，进行视讯演说。除了支持台湾加入 CPTPP 以外，也强调讲会协助台湾以观察员的身份加入 WHO 等国际组织。安倍晋三也向中国发声，讲中国若准有军事行动，等于是走向经济自杀，就呼吁中国爱想较长咧。台海情势真紧张，互日本真关心台湾的局势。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以新时代台日关系为题进行视讯的演说，除了支持台湾加入 CPTPP， 也强调会尽力协助台湾以观察员身份加入 WHO 这国际组织，互台湾有发言权。另外，讲到台湾面临倒一寡挑战，安倍表示，台日必须超前来部署，防范中国的军事威胁。台湾有事、それは日本有事です。すなわち日米同盟の有事でもあります。世界の経済に深い関係を持っていますから、台湾に軍事的冒険を仕掛けた場合、世界経済に重大な影響を及ぼさずにはいません。すなわち中国は深手を負うことになるのであります。安倍向中国国家主席的习近平喊话，军事冒险行动是行经济自杀的路，绝对袂使误判局势。台日嘛一直说服中国采取理性甲和平的方式解决。另外，美国、日本、德国、加拿大、澳洲5国出动35架军舰、90架的军用机，伫亚洲海峡进行10天的联合军演，体现美国加强协助中国扩张领土的决心。We try to deter aggression from some of these nations that are showing a burgeoning strength that maybe we haven't experienced in the past. 另外，对美国参众议员进前来台湾，团是推销军事贷款，立委关心是爱利息啊免利息，国防部是不是接受？对此，国防部长邱国正强调，家己的国家家己救，无免费演习。一个方案一过以后，啪交给我，我们就照办。我们中华民国，我们不是美国，所以这个方案只要对我们有利，我们当然就讨论可以接受到什么地步。如果不能，甚至于没有经过我讨论，
那我们就这不可能硬吞嘛。外国媒体指出，美国陆军甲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签订大约9400万块的美金的合约，会为爱三飞弹更新测标系统。这性能提升案也包含台湾这使用国。科国前讲，即阵也无收到通知，相信性能的提升对防卫作战有帮助。记者综合报道。澳洲最近挺台湾的力头变甲真强，荷兰将期延30，搁再坐票通过，且荷兰政府发声明，无要接受中国单方面改变台海现状，也呼吁欧盟着爱支持立陶宛2项友台动议案。咱的外交部表示感谢。另外，波罗的海3个国会议员下晡也参访立法院，立法院长尤锡坤也正式邀请立陶宛的议长爱来访问台湾。荷兰众议院伫11月23以压倒性票数通过支持台湾参加国际刑警组织的动议案了后，30再一次大力挺台湾，一讲通过，请荷兰政府声明无接受中国单方面改变台海现状，也加促使欧盟支持立陶宛甲台湾发展关系等2项友台议案。众议院外贸委员会主席戴罗温表示，希望其他国家也赶快支持。荷兰再度展现对台湾强力的支持。同时也创下1天之内高票通过2项友好台湾动议的历史性纪录。外交部门对此高度欢迎，并且由衷感谢。外交部表示，这创下历史纪录，未来会甲荷兰加强合作。最近澳洲挺台湾声势正悬，波罗的海3个国会议员当地台湾访问，初日下晡参观立法院，朝野党团拢到现场欢迎。立陶宛最近设立台湾代表处，立法院长尤锡坤趁这个机会正式邀请立陶宛议长来访问。我们不是 OTT 的会员国，而有机会来举办这么一个盛大的论坛，感到非常荣幸。As we too have fought a large neighbor, Belize remains steadfast in its support of Taiwan, and we stand in solidarity with you. 总统蔡英文初早起接见来台湾参与开放国会论坛访问团，贝里斯众议院议长伍兹也大力挺台湾，希望会当持续深化双边关系。开放国会论坛初日要举行，这是头一届伫亚洲举办，拢总20个国家，26位国会议员参加，拢总线顶加实体参加人数差不多100人。记者综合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讲到台积电要到高雄设厂，这预定第5期，对10月就开始整治啊。不过，就民意代表发现讲，环保署伫昨日这个监测报告上传内容有真济，拢是附近空气品质监测。这期市政府的资料无够公开透明。不过，市政府表示讲，大家拢派人伫咧做监测，目前数字一直拢是正常的。另外，环保团体也讲，无提供对人体健康有影响的本类监控数据。徛伫台积电准备要设厂的预定地，中油旧高雄炼油厂市府环保局甲工务局长掌握整地的状况。市府为10月份就开始整地土地，出去发现讲，环境监测报告拖过外月才公告，甚至无厂区内底监测的数据，这个市府无够公开透明。必须在整治当中，它要针对 VOC 这个有毒挥发气体，每一天都一定要在定点的地方做监测的工作。到现在为止，厂商监测数据还是挂零。捌伫台积电食头路的黄孝定嘛，质疑讲，监测的浓度是采取100万分之1的单位 ppm， 并不是11分之1的单位 ppb。互伊怀疑讲，敢是因为惊数据无好看的关系。不过市府表示，到目前为止，环保局的3个监测站、现场9个监测器、甲1台监测车，逐工的监测数据拢真正常。其他的设备检测挥发性有机物的数据嘛拢正常。也若整治产生的废水，嘛有专门来处理。相关的数据都是以 ppm 来呈现哈，那目前看起来全部都是周界都是正常，每天都会进场去做协助监督的部分。因为它是现地的整治工法，会造成一些这些刚刚说的一些苯的相关的污染物的浓度上升。那这一些比较是属于针对污染特性所做的监测，我认为是非常需要，而且到目前为止我还没有看到。外界烦恼二处污染的问题，市府表示会严格来监控。根据土有法，土木甲地下水会当分开解除列管。若是土木检验合格了后，地好土地就会当使用甲设厂。所以原本明年中土地交地，市府可能会当提早伫明年的2月份解除列管。不过，看团嘛烦恼讲，所在整地的基程，敢会因为抢紧，全无够要义较有路的问题。记者综合报道。
12月18日要举行4大公投案，同意核市长丁芳的正方认为，这核市长会当代替乡土炭发电，减少空气污染。不过，这款的讲法却引起南部环保团体不满，认为讲重生要丁芳，也是要等待15年的时间。呼吁讲，这资源就要放伫咧有效的顶头才对。伫南部，秋冬的空气清在看到雾有雾，也若全台湾的空气污染，硫氧化物的排放量有1/3，是为烧土炭发电厂来的。这嘛，互空污成做公投论战的主题之一。就是丁芳公投代表人黄素修，侧伊出席打稿影响联盟的记者会时阵讲，就是会当互台湾每一年加200亿度的电，等于是减少700万吨以上的土炭，会当改善空污。空污这个问题是长达10几年甚至几十年的时间的。如果核四1号机能够2到3年就要重启，光是1号机所提供的电力就抵过当年我们炒得非常凶的深澳燃煤电厂整座电厂的供电的能力。黄素修讲，根据台电内部的资料，除了1号机、2号机，丁芳敢若爱5年至6年。也若第7条早，也是内政部强电工程会当同时进行，或者是真紧就会当重新启动，代替烧土炭发电。不过南部的款团有无同款的看法，讲就算2阶宽频甲安全审查会当同时进行，不过前期安全评估甲第7条早都要7年的时间，根本就袂付期。开始断了，这个你要调查，很抱歉，恐怕连核四现在的厂区，你可能要拆。不管是中火还是新达，它这些燃煤机组要除役的时间，其实都是在核四开始发电以前它就除役了，所以不可能说等到核四。款团主张讲，核四摕到会当建厂的执照，到重新启动至少都要15年。不过空污搁较侪原因，是因为工厂甲交通等等。若要等有核安疑虑的核四，不如即马就注心伫产业的转型甲改善交通的问题。支持核能甲反对核能，两边是一人讲一款，就看受到空气污染困扰的民众会愿意支持到一边。记者综合报道。澳洲国会每3个人就1个人捌犯性骚扰。针对这款新的调查结果，澳洲总理莫里森讲，伊是唔敢相信。另外，伫墨西哥15岁以上的女性有超过60%捌去互人起骹动手。有一位女权人士因为受到暴力对待，有受到国际帮助，讨回公道。即马伊也募款筹备一间庇护中心，这中心也已经开始运作啊。有理想的男性政治家认为，因用将你染的心理合理做出任何因想要做的代志，也可用对你的外表批评。大家拢知影，这是体制文化之下运转的。这是一个伫澳洲国会工作的受访者讲到的经历。根据一项针对澳洲国会性别歧视文化调查发现，国会内底每3人就1人捌经过性骚扰，超过一半被不当对待。Over half, that is 51% of all people currently in Commonwealth parliamentary workplaces, have experienced at least one incident of bullying, sexual harassment, or actual or attempted sexual assault. There is also a worryingly low level of reporting, indicating that it's not safe to speak. Only 11% of people who'd experienced sexual harassment reported their experience. 总理莫里森对报告内容表示着惊，予人不安。相关调查起因是2019年3月，国会工作人员施金斯表示，家己捌伫部长办公室和同事相亲，相关控诉引起关注。莫里森下令今年2月来调查。要被联合国认为是世界上对女性上暴力的国家之一，墨西哥唔知什么时阵用洗掉这恶名。暗过至少女权人士伊尼斯·费南德兹已经在做啊，要被施暴遭受性暴力的女性有机会为家己找找司法证据。由伊尼斯·费南德兹走从9月落成的庇护中心，其中一项功能就是协助受害者将在国内未当得到的公平审判案件提交国际司法机关。Bagyo. Dini ni kora porque ni kaninda ni kagaya justicia na tunga mishiho. 费南德兹因为原住民的身份被歧视，讲的话也无被采信，伊将家己案件提交美洲人权委员会、美洲人权法院。墨西哥政府最后被判有罪，要赔偿，所以有一间抵赎之家。公司新闻黄云玲编译。美国联准会主席鲍尔11月30日表示讲，伊无注意到通货膨胀的严重性，也承认讲目前通货膨胀毋是暂时现象，所以联准会拍算要赶紧来减少买债务规模。鲍尔表示讲，造成美国股市大跌，另外一方面也因为是能源价格一直起，也带动着欧元区11月通货膨胀指数是创下有史以来上阶悬的纪录。
美国联准会主席鲍尔11月30日伫参议院银行委员会做证的时阵证实，Omicron 新冠变异株确实会对所来去的经济形势造成冲击。The recent rise in COVID-19 cases and the emergence of the Omicron variant pose downside risks to the employment and economic activity and increased uncertainty for inflation. 鲍尔也表示，联准会错过通货膨胀的情势，也认为供应链危机无法度预测，也承认目前的通货膨胀不是暂时现象，所以联准会会赶紧减少购债规模，甚至提前结束购债政策。But at this point, the economy is very strong and inflationary pressures are high, and it is therefore appropriate, in my view, to consider wrapping up the taper of our asset purchases, which we actually announced at the November meeting, perhaps a few months sooner. 外界预测，联准会购债政策可能伫2022年春天就会结束，了后随时会升利息。之前联准会一直强调，通货膨胀只是暂时的，未对经济造成长期影响。不过鲍尔这一摆对通货膨胀的解释，也指出礼拜二美国三大指数6个幅度扩大。另外一方面，欧洲统计局11月30日宣布，包含德国、法国在内19个使用欧元的国家，11月消费者物价升悬4.9%，不止比10月份的4.1%较悬，佮创下1997年开始汇整数据了后的上悬纪录。这也是欧洲中央银行设定2%通货膨胀目标的2倍外。公司新闻警员庆编译。英国经济学人智库最近发布全球城市生活成本的调查报告，讲今年受到疫情加通货膨胀影响，这排名出现变化。以色列第2大城，也就是泰拉维夫，将做全世界上介贵的城市。另外，巴黎和新加坡拢排伫咧第2坎，接落来就是苏黎世加香港啊。若讲到上介俗的城市，就是叙利亚的大马士革。以色列第2大城泰拉维夫，伫地中海东边，是以色列上大的都会区。这个城市英国封号做是中东的不亚城。今年佫加一个新的称呼，就是全球生活消费上贵的城市。根据经济学人智库发布上新的全球城市生活成本的报告，去年排第5名的泰拉维夫，今年受到集会甲运输成本大起，加上当地货币、新社肯尼换比今早强等等的因素，致使泰拉维夫加做生活成本上介悬的城市。去年原本是由香港、苏黎世、甲法国巴黎这3个排第1，不过今年巴黎甲新加坡是拢排第2，后来是苏黎世，香港是排第5，也拿第6名至第10名是纽约、日内瓦、哥本哈根、洛杉矶甲台北。今年拢总有173个城市列入去统计内底，比去年增加40个。另外报告指出，疫情大流行，互全球的供应链规个拢乱起，致使商品欠缺甲物价大起，上界明显的就是运输成本。全球汽油每公升伫今年平均是起21%，致使商品甲服务价格嘛大起，起的幅度创下5年来上悬。这份报告嘛提醒各国的中央银行要升利息大谨慎，才当降低通货膨胀带来的冲击。另外，因为美国制裁压悬物价，致使伊朗首都德黑兰的排名为去年79名变做是29名，起的幅度是上济。整体来看，生活成本较低的国家，大部分是中东、非洲甲亚洲发展较慢的地区。也若叙利亚的大马士革，因为受到战争的影响，今年是佫一个加做生活消费上界便宜的城市。公司新闻王碧文编译。受到疫情影响，延到年底举办的台北上海双城论坛，伫今仔日举行咯。甲去年同款用视讯会议的方式来举行，今年的规模有较缩小，焦点放伫咧民生议题。针对着量化的部分，郭部长无再讲到进前一直强调量化一家亲，今年是改做5个互相。台北上海双城论坛期举行，受到疫情的影响，维持去年视讯会议的方式举行。台北市长郭文哲强调，家己的两岸立场一直无改变，两岸也无可能一直对立落去，重视5个互相。我还是认为交流比断流好，对话比对抗好，友善比仇恨好。我主张两岸交流要基于5个互相。我们会善待在台湾的陆配、陆生、陆企。也希望在大陆的台湾人被善待，权益被保障，用和平对等方式来解决争议。
郭文哲上任了后，对两岸关系主张两岸一家亲。这届双城论坛煞一字拢无讲。颠倒是上海市长景正，虽然无提起到中方一向坚持的九二共识，也毋过提起两岸一家亲。我们将继续秉持两岸一家亲的理念，一如既往的关心和支持台胞台企在沪发展，为台胞在上海学习、创业、就业、生活提供更多的便利，为台企来沪投资兴业创造良好的环境。是安怎无提起到两岸一家亲？郭文哲无正面回应，也无提出两岸新的看法。景正也邀请台北市代表团伫条件适合的时阵去上海访问，全场拢注意民生议题。双方签署动物园国家团甲创新科技3个领域的合作备忘录，规模比过去有较细，也互举办的第12年双城论坛减少一寡政治味。记者综合报道。为了要防止中国资金透过第三地区或者是龙头公司来台湾设立公司单位，趁机会污咱的人才甲偷摕咱的专利技术，陆委会昨有通过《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修正草案，除了限制中国企业伫第三地区投资的公司以外，无经过许可袂当伫台湾有业务的往来，也会针对到去互中国资金当作是龙头的民众，上悬会当罚到2500万，或者是关3档，搁再罚1500万。中资无经过许可来台湾做业务的事件真侪，甚至有偷盗、诋毁财产，也是抢人才行为，对咱国内产业发展有严重损害。陆委会11月30通过修正《两岸人民关系条例》，限制中国企业经由第三地，也是用人头伫咱国从事业务活动。那有的呢是假借人头，或者是透过第三地的这样的一个方式呢，来掩饰他真实的一个身份。他来台湾呢，挖取我们的人才，窃取我们的科技，这样的案例，我们讲各位大概也经常看到报道。所以呢，陆委会责无旁贷。陆委会伫《两岸人民关系条例》第40条之一，成立中国营利事业伫第三地区投资的营利事业，无经过许可，袂使伫咱国从事业务活动。另外，搁伫第93条之一，也甲93条之2，拢精炼为着闪避相关条文，将伊名义提供别人使用，针对这人头，相当会当处2500万的罚款，也是3年有期徒刑，并科新台币1500万的罚金。有帮助或协助这些中资来规避我们审查的我们也对于这些特定的人呢予以订立法则我想这部分也是有它的必要性的。你在这种情况之下，对企业上不公平的竞争呢，我们确实必须要修法来遏止了哈。我认为这次的修法是可以遏止这些行为的发生。张丰略认为，若做相关行为，还佫牵涉到颠覆政府，还是破坏社会稳定，应该考虑增加刑责。不过，这都要听候行政院通过修正草案，送到立法院审议了后，才当确定最后的修法版本。记者综合报道。总统蔡英文早起签署公告，立法院顶个月3读通过《军种塑料防治法》，上段会当关到5年。针对着立委高嘉瑜事件，总统蔡英文紧急暴力，也宣示政府要执法的决心。恭请总统签署法令。总统蔡英文正式签署《军种塑料防治法》，宣告生效，搁伫6个月了后实施。禁塑法11月19日立法院3读通过，明定定义。8大禁塑用态包含监视酒伫遐对伫后边顶，相当应处5年徒刑。若有一直犯罪，应有风险羁押。蔡英文也讲到批文如事件满25年，强调这是落实性别保障防治重要一步。有了这部专法，未来对于不当的跟踪及骚扰行为，公权力可以提早介入，提早防范危害。在这条路上，我们永远可以做得更多，做得更好。未来我们会持续的努力，让全体的国人的生活更加的安全，更加的安心。最近有真侪禁塑暴力事件，加上民进党立委高嘉瑜和10部朋友施暴，蔡英文就此宣示政府执法的决心，也爱警政署赶紧完成教育训练，加必要人力情报。立法院民进党团也开记者会，专接相关高嘉瑜。我们谢谢嘉瑜站出来，也会支持他，也为他一起加油。我们家暴法1998年就通过，2007年就把它扩大适用到同居关系。
刘伟表示，任何暴力都应该被谴责。在这摆事件当中，显示家庭暴力甲无经过同意的私密性影像，应被用来做威胁的武器。目前，已提出的专法草案已经一度付费，也要求法务部赶紧立法。记者综合报道。拍入位高加路的林炳初是政大博士班的学生，政大也表示讲，若阵这拍人限制自由是事实，会当退学处分。另外，大师大这寡大学也已经把这亲密关系加入校规内面啊。大师大最近也规定讲，若阵学生去互判刑3年以上，就会退学处分。已经成年的大学生和研究生，若是牵涉到暴力事件，各校的总庭办法早就规定会看情形来记小过也是大过。不过暴力的对象若是同校的男女朋友，甚至是校外的侦判，学校敢有法度通管呢？大师大甲大即马已经将亲密关系加入去学生的总庭办法内底。大师大最近阁要修改办法，希望会当规范了女救济。性侵害、性骚扰跟性霸凌的部分呢，根据情节的轻重呢，来定奖惩的一些办法。如果说他的这个情节呢，已经达到了本刑3年以上的话，就会予以退学。用校规来规范成年学生的个人行为，林伟君认为是有必要的。因为虽然毋望用教育透过辅导、宣导来处理，不过若是已经违反着法律，校规嘛是得要来处分。部分的大学生嘛表示认同。刑法之外，我觉得校规是可以跟上的，因为你还是一个学生，所以还是用校规来去教育你吧。就是你还没有出社会，就没有对你那么的严苛。另外，林伟君嘛表示，司法审判需要时间，加害学生这段期间敢会当搁去学校上课，嘛是一个难题。若是当事人拢是共校甚至共学系的学生，要搁上共款的课，除了启动性平调查，嘛一定要将因隔开来上课。记者综合报道。照顾精神疾病的患者，除了医疗甲社区资源陪伴也是真重要的。不过，亲像伊甸基金会表示，正是昨晚防疫3级警戒，真侪病院处理量拢下降，社区资源暂停，探访的机会也减少真侪。这对于精神疾病患者来讲是真危险。伊也呼吁政府讲，就要赶紧规划配套措施。伊甸基金会演出行动局说明，伫疫情之下，精神病患的困境，3级警戒期间，关怀甲医疗资源拢紧绷。病患家属王妈妈表示，伊的囡仔3级警戒进前，就因为精神疾病带入机构，疫情爆发，探病机会嘛变真少。迄段期间，真惊囡仔的人际孤立。后来孩子去医院调整状况，住院后我去医院探访，要快筛，就算打完2剂疫苗，也要14天后才能探访。而且跟他讲话的时间也缩短许多。家属表示，老爸以6月到9月，逐工敲2摆30分钟的电话，互囡仔关心。但是伊嘛讲，毋是所有病患家属拢有法度安尼做。基金会表示，精神疾病患者欠缺人际接触，这对因来讲是相当危险。芬兰、美国等国家拢有医疗资源送到厝的机制，其实会使参考。我们本来就没有危机的医疗的紧急危机处理。我们可不可以在下一波疫情之前开始？不止医疗重要，社区服务的活动一样不能暂停。探视的部分，我们希望能够增加视讯的探视。疫情期间，他们该看的医生还是会去看。基金会表示，3级警戒期间接到真侪家属的电话求助者的问题，呼吁中央即马就要赶紧做好紧急安置、社区资源分配等配套措施规划。记者郭刘水台北报道。儿童福利联盟今年针对1500位高三学生做研究，发现有3成外的学生伫咧做囡仔的时阵有家庭暴力等等的创伤经验，其中各有学生是长期受到情绪困扰，有自杀的想法。创伤复原咨询专线您好，李新卫。儿童福利联盟新开设创伤知情照护资源中心，针对受到情绪、身体虐待的青少年也是家长，提供心理治疗的窗仔口。因为基金会最近调查，发现真侪学生囡仔较袂向外界求助，找学校斗3工的经验嘛无好。比如说跟学校好了，我们就会去提出说，怎么样是一个创伤知情的学校？比如说我们怎么改变霸凌的处理条例？怎么样就是在辅导室调整，让孩子更愿意求助。
理学联盟伫疫情期间，透过美国过去发表的囡仔时的疫情经验量表，头家针对全台湾千外位的高中3年的学生做调查，发现有3成的学生有创伤经验，亲像父母离婚、暴力等等。经过调查嘛发现，若是创伤的分数较悬，情绪的困扰嘛较悬。只要他是比较高分的，他的情绪困扰会比较高，他的心理健康议题也会比较高，比如说他的忧郁的比例，或他很紧张，觉得不如人，或甚至我们注意到大概有1/3，就是4分的高分群里面，大概3成的孩子想过要自杀。理学联盟表示，虽然对照美国调查的结果，因4分以上有12.5%，台湾是6%，数字无算悬。不过，这种创伤是会造成心理等等的病症，嘛希望创伤中心的设立，通做下专业的结合，让青少年参父母透过社工师的协助，找到心内出口。记者陈雅文、李玉凯台北报道。婚姻未了杨厝今年为着社区时段安排跳舞同摇鼓，虽然这个疫情的关系，真侪人拢无法度来上课，不过最近也安排这个时段伫庙会来表演，咱也做伙来甲这段时段人一寡鼓励。音乐走落去，连面动摇鼓，连面人特侪彩带。婚姻未了的杨厝关怀据点，招一寡社区的老大人做伙来学跳舞、活动筋骨。新歌表演，佮结合庙会，互一寡阿公阿嬷做伙来热闹一下。老岁仔健康嘛真好，做这个腰鼓的表演嘛是大家真好，真热闹咱。腰鼓比较轻，然后对他们的反应能力啦、手脚利落会比较利落一点。刚开始会觉得说，我怎么可能完成？但是后来他们觉得很热情奔放，而且跳得很棒。杨厝关怀据点有开办侪课程，亲像手工艺、毛笔课等等。因若即摆教摇鼓是今年才开的课程，其中佮拄当疫情暂停练习，因嘛真欢喜，佮有法度来表演练成果。非常的欢喜，会使少年咧10岁。当大家是认真哦，希望未来会当讲借做咱社会更较侪气氛更较好安尼。杨厝社区透过即寡课程，毋但促进老大人身体健康、骹手流力、放慢退化的速度，嘛鼓励因出门来甲厝边头尾交流，同齐为表演当中得到成就感。记者综合报道。云林水产南在地国中小有一群学生囡仔，配合纪念1921大航海时代严肃节开台400周年，因做伙画48图，这个画也要挂伫咧北港糖厂的墙围外口，来到这个所在也当欣赏到在地历史故事。我们要先把它部分的颜料把它。在地画家当咧指导学生囡仔画图，利用各种色料来创作，总共爱画40幅，1幅有5公尺长，被挂伫北角糖厂的墙围啊。我觉得画这个很有趣，就可以让自己画画技术更好。就是可以借由画画认识到颜色起，提升自己的画画技术。学习就是一些调色，然后还有老师的指导，懂得要把色调在哪里，还有画在哪里。云林县政府为着要纪念互人叫做开台王的严肃节，伫1621年达到本港好客，鼓励着汉人伫水南本港地区开垦。满400年，县政府特别邀请到北港、水南20间国中小的学生甲艺术家画48图，故事内容除了有严肃节来台湾，也有近代的北港妈祖，甚至是闹热滚滚的北港街啊。那因为有艺术家从旁的指导，学生获益良多啦。因为它的内容就含有实在的一个部分聊聊地方事，聊聊地方的历史，让学生除了彩绘以外，对于地方的人文历史也能够有所了解。目前这48图拢已经挂伫北港糖厂外口，那总去到云林地界行大民众，也会当去参观这群囡仔用心创作的图片，也会当看到云林在地故事。记者综合报道。伫咧新竹的竹北是台湾正出名的乌鱼养殖区，为着要推广观光，也转型做休闲农业区，期待透过观光发展，吸引到这少年人回乡回来打拼。渔民无用咧处理珍贵乌鱼子，新竹县竹北地区单年乌鱼产值有1亿4000多万。不过，饲乌鱼的渔民年岁愈来愈大，愿意回来接手的少年人真少。
地方希望休闲农业区成立了后，有更加多少年人愿意回来故乡。现在农渔业其实都碰到一个问题，就是衔接的问题。老一辈的当然没有问题，那如何把年轻人引进来呢？我现在当然要把这个地方活络起来，开发成休闲观光的一个特区。我们更导入智慧渔村。智慧农村的这些设备，让以后要踏入这个农渔业的这个门槛更降低，对我们的帮助其实是非常的直接。那未来连这个凤山溪的这个跨河脚踏车车道，如果通的话，会带来更大的商机。铁北水源休闲农业区是目前全新的县，为兼有农业甲渔业生产的所在，占地481公顷。主要是饲乌鱼、虾啊，拢作有青菜甲水果。那现在就可以申请盖民宿，可以做露营区，可以做 DIY 的体验场。那另外也可以开餐厅。我相信这样的一个结合，让我们在地的这些年轻人能够返乡回来。除了农业区附近的新月海埔，最近嘛拄完成第一季的整治，所以来暗算拓宽道路，方便游览车出入，提供更加完整的观光服务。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伫咧英国有一个9岁大的一个查甫囡仔，伊帮伊一个得到自闭症的小弟设计一项手机 App， 只用手去记一个手机顶头的图样，这个 App 就发出声音来说明，要互一个无法度讲话小弟也会当来表达心情。带观众朋友做回来看。I want to go to the toilet. Toilet. 6岁亚当饲手机顶悬的马桶都是，这款 App 马上讲出伊的心声，坐伫边的阿兄尚恩听到也真欢喜，因为这个 App 就是伊为得到自闭症、危机障碍小弟所设计。I knew if I didn't develop this app, then I don't know anyone who would think of it. 9岁尚恩表示，学校功课原本只是要设计游戏程式，后来伊想讲，为啥无要教因制作适合小弟使用 App 呢？伊就利用简单明了都市，配合句型表达，互小弟用轻松甲别人沟通。爸爸也感觉这款 App 辅助小弟的学习有明显进步。Him asking for food, him telling you he was hurt, him wanting to go to the toilet, all of those things was guesswork. Basically, it just opened up more choice for Adam. After we created it, he's now asking for more things and he's developing faster. 统计显示，有4成自闭症囡仔有讲话障碍。尚恩的爱心不止协助小弟克服语言表达问题，也希望让其他有同款问题囡仔也受惠。公司新闻张慧敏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天就知。基隆到新竹对14度到19度，苗栗到云林对13度到23度，嘉义到屏东对14度到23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3度到23度。平湖、金门、马祖对11度到21度，也有未来3天气象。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咱明仔载暗时7点同款时间再相会。